你这么多东西得花个2、3千块钱吧？啊，2、3千块钱？嗨，哎，小五哥是去钓鱼了喂？去钓鱼啊？我看你是钓鱼上瘾了嘛？还好吧，反正钓鱼又不花什么钱。什么钓鱼不花钱？好，你在这等着，我今天刚好准备收拾一下东西，你看一下我到底有多少东西，要花多少钱来。哎，菲菲，来你先坐一下，这边坐。啊，这个小箱子。菲菲，你看呢，刚开始我们钓鱼，你是不是得准备一个杆子？最起码的吧，地叉要一个吧，放杆子的地方。然后看到别人一下子往3根、4根、5根，你是不是得多准备几根小短杆？看到别人都用5.4米钓到鱼的，你是不是得准备一点5.4米的杆子？5.4米的都有了，6.3米的也要。去钓大鱼是不是得用并长的？7.2米的必须有吧，必须安排上的。7.2米的都有了，你8.1米的你不安排的，对吧？有时候你看别人钓很远，你得准备这个长的11米的。哎，我们经常去玩黑坑的时候，你看到别人用的杆子都很好，你都准备一些黑坑杆嘛，轻一点，好飞科，有道理吧？来到你们四川了，你们四川这里个个都往这个国外来，我们不能少吧？看前段时间钓草鱼那个，一天准备2根怎么可行呢？你有这么多杆子的，你不准备点放杆子的支架吗？钓鱼不用支架把握少。你钓到鱼了，你拿什么抄鱼？抄小鱼、抄大鱼的都得安排上吧。你不可能拿这个去抄鲫鱼的。冬天来了，其他的鱼不好钓了，只能钓的小鲫鱼。小鲫鱼长杆短线，往长筒钓，这个10多米的、13米的杆子得准备上吧。看你自己去安排，都是多米，这么有什么？一个杆包你装得下吗？这么多杆子，3个杆包够分吧？对，你看有时候我们钓鱼啊，你不得准备一个钓台，用了7、8年了。因为我发现那个钓台有点重，然后又买了这个镂空的，轻很多，方便很多。后来你猜呀？是镂空的，是轻，但是它没有这个碳素的轻，真的，是真的轻。刚开始买了你做那个钓箱太小了，不太方便，就准备一个稍微大一点。后面又觉得太重了，就准备一个的碳素的。怎么这么多啊？啊？怎么这么多？有时候钓大鱼、钓小鱼都要用不同的呀，玩黑坑都是不一样的呀，看有什么办法。但是最终还是选择它2个。钓鱼不能没有漂吧？但这个漂只能钓大鱼，是吧？钓小鱼的漂鱼，这是要准备一点。玩经济有时候要一些稍微好一点的，这也是漂的，或者各样的这是一口好漂。你漂都有了，只限双钩，各种各样的大的小的，你得不背一点不行吧？钓鱼不用钩子怎么钓了？刚刚忘记了，有时候我们钓鱼做久了屁股痛，那得准备一个钓椅吧，对不对？这个是鱼。来，有时候下雨出太阳，很晒吧，有把伞应该很好吧，是吧？但这个伞它不能拐弯哦，这个手慢向轮的可以拐弯。哎呀，来一个不够了，再来一个，对对，一个了，对不对？来，不同大大小小的型号，不同型号长短的线，你得有吧？你不能用的时候去买的，你得提前备一点吧。哎，菲菲，来，这是什么知道吧？鱼饵，9米窝料，各种各样的窝料的。来，这里还有一个窝料9米。9米饵料、窝料。5麦窝料。5麦9米饵料。这个还有啊？来，这个是上次说你说你要钓鱼啊，给你准备了一套新的来，我都没怎么用。菲菲，这只是其中的一部分，你再跟我来，菲菲，来这里还好多没整理好的嘞。现在我已经2个车、3个车估计都装不下了。还有这么多啊？对，菲菲，现在你觉得钓鱼还花不花钱？你这么多东西得花个2、3千块钱吧？你这么多东西得花个2、3千块钱吧？2、3千块钱？好，是，好。